他为什么就想要把十字架上的玻璃给取掉？他想让自然进来。你跟上帝之间，或者你跟这个世界或者宇宙之间，你不应该隔着一层玻璃的。上一期的节目呢，我们聊了柯布西耶建筑界的祖师爷。今天呢，我们就请苏杰老师带我们进入安藤忠雄的世界。你哪怕不知道安藤忠雄，至少去各地旅行啊，你经常能看到，直观上来讲，大片的水泥墙做的那种建筑，这是它的最有代表性的一种表达方式。那我们就从它的这个水泥墙开始说说看吧。你刚刚说的这个水泥呢，用我们定义的精确一点，它叫清水混凝土。那讲到混凝土呢，你又得讲回现代主义运动。从柯布西耶提出多米诺住宅形成这个观念，就是因为混凝土的工艺已经发展到可以造建筑了嘛。清水混凝土我觉得是更加平滑的粗野主义。粗野主义就是用裸露的结构啊，裸露的材料来呈现建筑。其实你可以理解它是在现代主义运动之后衍生出来的一个建筑风格。其实在勒柯布西耶的项目里面，你已经可以看到粗野主义的端倪了。比如说马赛公寓，它全是水泥做的嘛，而且它表面它是不做装饰的，它就是很理性很纯粹的结构。混凝土拆完模板那个石子啊骨料啊都是非常清晰的，像庞然大物那种巨兽的那种力量感，它不去遮盖它的结构，它反而强调它的结构的美感，它就诚实的去呈现。讲清水混凝土之前先讲混凝土。混凝土不是水泥，水泥是粘合剂，混凝土是用骨料加水泥加水凝固而成的人造石头，里边还会有钢筋增加它的韧性。安藤的混凝土为什么叫清水混凝土？安藤不叫这个混凝土叫清水混凝土，它叫什么？更诗意，叫柱石。其实安藤它的建筑最大的功夫下在木工。在80年代的时候，他们的混凝土技术就是浇灌的这个模板里头已经光滑到像镜子一样了。日本传统建筑它是木构，所以日本的建筑工人最擅长的就是木头。做这个混凝土墙最难的并不是把这个水泥灌进去，但那个也难，最难的是把这个模板给打好。它不能漏水，它不能有结构的弱点，因为水泥本身是很重的，如果哪个地方是有弱点或者有缺口的话，它就很容易胀裂或者变形。所以安藤它的清水很有特点，你还可以看到有很多栓孔。这个栓孔其实是它在这个板搭完以后，穿过水泥，通过拧动的方法来固定这个板。它从业开始，它就一直在用这一种材料。它总结了很多经验在这条线上，包括日本的建造经验很强了。安藤崛起的时代刚好是日本泡沫经济时代的前期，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城市建设啊各方面大兴土木，非常多的技术人员了解水泥的特性。你可以看到混凝土其实是它的一个 icon。 但是呢，你要再回看清水混凝土，它又是对日本传统的一个承袭。其实安藤它虽然在用混凝土，但我觉得它用混凝土试图去做木头和纸的质感。安藤想的就是我怎么样用最细腻的方式把这个材料展现成像纸屏。而且这个混凝土它其实母胎是木头呀，所以它其实整个一个建筑，它虽然用的非常 modern， 但它还是在日本的传统建筑的旗帜下去做的延展和理解。 That's why 它让西方觉得哇这个太棒了。他之所以那么被推崇，其实他的作品融合了3大日式美学。他这个人他是一脉相承的受这个日式美学影响生长而成的这种审美逻辑。那3大美学是侘寂，第2个是幽玄，第3个是物哀。我最早先对茶道感兴趣嘛，所以稍微了解了一下千利休就战国时代日式美学怎么就发展到瓦比萨比。我来理解瓦比萨比就是事物是没有完美的，但是没有完美的不代表它不美。我觉得瓦比萨比更多的是尊重事物本身的美，它即便是一个不完美的，即便是一个在变化中的，包括时间的痕迹啊、自然的作用啊、人力的作用啊，这些有内涵的部分。优选其实我觉得更容易理解，就是留白。你就比如说能剧啊，那么简单一个舞台，简单的动作，然后每一个句子发音中间就很空白，就给你留足够的空间去想象。所以其实优选更多的你可以理解它是诗意、神秘、模糊、暧昧，因为它每一个孔都是无限的。物哀更简单，物哀其实就是大家都理解一个概念叫无常，它可能是转瞬即逝的。包括茶道最早先有一期一会的概念，就是我每次见到你，我都用我最大的诚意，
我用我最热烈的方式、最极致的方式去招待你，因为这次相见有可能是我们最后一次。物哀的概念，你就比如说日本文化里边有一个叫花见，它其实就是赏樱花。樱花它特别日式，为什么？它开的时候就落，赏樱的时间就那么短。物哀它有一点让你感觉就是事物的某一个当下、某一个瞬间，你对它的欣赏，同时呢，它可能是稍纵即逝的。它里边有没有发现有股淡淡的忧伤？所以其实日本的建筑，特别是安藤忠雄，我觉得他回应这3点。刚刚不是聊到注释吗？其实这工作就是你已经进到极致了，我把这个模板搭得非常好，然后这个水泥正角做得非常完美，然后解开的时候是什么呢？就是什么了。侘寂其实贯穿很多日本最重要的给人的感觉，日本料理就是生的嘛。你比如说他把这个金枪鱼切好了，他就让你直接品尝它的新鲜，它跟海的这个味道的反馈，鱼肉的质感。你发现没？它就是在尊重这个事物本身。这个清水混凝土，你如果理解它是块三文鱼的话，你给它披上腻子，像不像就裹了面了？然后涂上漆，你就炸了嘛。但是你如果是清水混凝土，它可能就是个生鱼片，你一上来就是欣赏它事物本身的美感。其实清水混凝土跟光是很好的伙伴，就安藤，我相信他是深思熟虑选的这个材料。我觉得大家最耳熟能详的教堂3部曲里边的光之教堂，光之教堂它是在一个教堂的立面上画了一个十字，把光透进来移动。但是如果把这个光之教堂的清水混凝土换成白乳胶漆，你就会觉得这个光进来非常刺眼。但如果是素的混凝土的话，它刚好就吸收掉一点光，能看到光线在教堂的墙上移动，所以它其实是很好的、很和谐的跟光能够共生的一种建筑材料。那讲到运用光，你又讲到柯布西耶，上一期视频聊到柯布西耶到晚年做了一个非常 organic 的设计，叫朗香教堂。其实这个建筑的体验更特别，它立面上开了很多大大小小的窗，包括它上面这个弧形的屋顶，它跟整个立面的墙是拓开的，它是有刀缝，因为里边是黑的，强光进来，你能感觉这个一束一束光在这个空间里边流动。他受朗香教堂触动很大，我觉得从那时候开始，他就对光产生了很强的情节。当然还有一个项目，但是更古典的项目，一个拱顶万神殿。万神殿拱上面有很多很多方块的造型，顶上有一个圆孔是透光进来的。这光在一天不同的时间会洒在不同地方，所以安藤最早先其实他是被建筑怎么去运用光强烈震撼到，在他这个欧洲壮游的过程当中。回考我们刚才讲的3大美学，对吧？那侘寂我们讲完了，优选其实它给了足够多的留白，因为这个建筑它没有装饰，它只有墙上一个十字，它有一些玻璃，但那个玻璃其实一直是安藤内心的一个纠结，因为他在设计的时候一直在试图说服神父，我们不要玻璃吧。神父说不行，这个地方会冷的，我的信众在这里聚集他会难过啊，因为有冬天还有下雨。那讲到优选，其实你看它这么多的留白，它只是很纯粹的放一个水泥的壳，它留的空间其实在这种精神建筑或者说是宗教建筑里面，它留了一些给神，你在这里直接跟空气跟光做对话，给你做的精神的留白是不是很大？这里的这种东方式的留白跟我们之前经常提到的西方那种极简主义是不是也是有相通的地方？极简主义想办法把2变成1，但日式的哲学是想把1变成0，零其实是无极的嘛，空到极限就是有，就是空其实它是一个实体，它是一个存在的状态。这个就是非常典型的东西方的这种思维方式，像西方它任何东西都是可量化可计算的，但东方这种东西它就是完全是那种不可言喻的一些。建筑一样的，西方的建筑更多的就是最大的功能 protection， 它把你放在一个石头的建筑里边，它是要保护你，它隔绝你跟自然。但东方建筑讲求的是共生，它并不是在 protect， 它是在 connect， 就是你站在屋檐下，你还是可以看到雨在滴啊，你呼吸到这个世界，就是这种互动。它更强调人跟自然的融合，这就讲到物哀嘛。日本建筑它一定是要跟四季有关的，它要考虑说冬天你应该感觉到冷，夏天你应该感觉到热。东方更多的是想让你建立这些连接，那还是光之教堂，他为什么就想要把十字架上的玻璃给取掉？他想让自然进来，你跟上帝之间，或者你跟这个世界或者宇宙之间，你不应该隔着一层玻璃的。所以你看啊，侘寂、优选、物哀，它都在这儿，
他成名的第一个项目叫筑吉的长屋，这个长屋就是我们上次预告里边聊的，下次讲一个上厕所要打雨伞的房子。那这个筑吉的长屋其实它就是这样一个逻辑，就是他希望居住者生活在里面，他是能够不断的跟自然互动的。我简单讲一下，它是一个长条形，因为那个时候日本的地它都是这种连排的建筑，然后这个筑吉长屋刚好在一个3连排的建筑中间，它是一个长条。安藤从小他其实就是在长屋里面成长的，他对这个长屋的采光非常有感触，就因为你看左右都是邻居，就前面后面很窄的区域能够采光，所以他做这个筑吉长屋的时候，他把这个长条分成了3段，中间一段是庭院，两头是住宅，两头2层，两头各有2个卧室，卫生间是在厨房的后面，也就是说你在楼上想要去洗手间的时候，刚好今天下雨，你就打伞下楼梯去上洗手间。他处理的方法就很诗意，他说你看这个天井是你的，这一方天地是你自己的，这个建筑很有哲学深意，而且你生活在里面，你会觉得你是生活在四季的，你是生活在自然环境里面。其实我看了很多安藤的纪录片，他给我很大的一个鼓舞，他让我感觉到他眼神当中有斗志。他最早先其实并没有上过专业的建筑教育的机构，他也没上过大学。他早先对建筑产生兴趣是因为他经常去的书店里边有一本柯布西耶的书。19岁那一年他被建筑强烈吸引，但是他又没有足够的钱，怎么办呢？他就去打拳击，他透过打拳击赚来的钱来满足他学习建筑，特别是去欧洲不断的去看，他也试着去给别人工作。我觉得他可能是一个桀骜的性格，他不大能够跟别人协作，所以他很快就有了自己的事务所。他给我感觉到他有一股武士的状态，包括安藤忠雄上楼梯，安藤总是跳上去噔噔噔噔噔，像运动员出场一样，你从他的眼神里面可以读到另一个人山本耀司。所以我们之前聊山本耀司啊，建筑师为什么穿黑色？山本耀司跟他一样，他眼神里面有那个东西，就是 I'm a fighter， 就大家都会叫安藤忠雄武士建筑师，但在日本的建筑谱系里边，他是浪人。所有武士其实他是有族谱家世的，你比如说丹下健三一条，真文彦一条，味岛和世啊，细泽立卫啊，或者是隈研吾啊，你往前追都能找到他的师承。安藤忠雄叫野武士，但是他是最像武士的一个建筑师。精神导师的谱系是柯布西耶。我觉得你选的这个人很好，因为他受柯布影响，他同时受赖特影响，所以这2个人我们刚好前2期都讲过。赖特在日本建了帝国饭店，但这个酒店现在已经没有了，但安藤是看过帝国饭店的，那里用的元素跟装饰手法就完全它不像是地球的东西。他同样强烈的愿望想去了解赖特，他受这些现代主义大师影响特别深，他对世界上所有的建筑以前的在建非常非常有兴趣。他说作为运动员要保持精力，你是要锻炼你的肌肉的。作为建筑师，那怎么样来丰富你精神的肌肉？你要去看画展，你要去欣赏音乐，你要不断的去看好的建筑，阅读别人的书。我相信他的这些壮游给他将来做建筑实践打下了非常坚实的基础。刚才讲到要自己去亲身的体验一下，这一点很重要。所以现在正好在大阪，当下呢正好有一个关于安藤忠雄的一个大展。如果是身在日本的小伙伴，或者是正要有去日本出行计划的小伙伴，可以不妨去现场看一看关于安藤忠雄的这次展览。安藤忠雄有一个让你特别不能理解的地方，就是他的自宅是他原来出生的那个长屋，他就这么伟大了，他也没自己建一个房子。他有一句话特别打动我，他说人就是动物嘛啊，动物凭直觉就是要回家，这里可能就是我的窝。他用了 cave， 我在这里感觉到舒服。后面金句来了，精神的舒适在黑暗里，身体的舒适在光明里。所以他觉得这个幽暗的长屋是能够让他精神舒适的地方。你想想看，你闭上眼睛进入你本我的世界，你是不是更多的能感觉到你的精神？但你如果说想放松心灵，有可能你来到阳光下面你会更舒适。你看到没，他很纯粹的，他不需要一个大的事务所彰显他的实力，他也不需要一个豪华的状态来显示他有多厉害。讲完自宅，讲到他的事务所，事务所很有趣，事务所其实是他第一个接手的案子。他事务所所在的地址最早先接手的是一对夫妻，然后他最早先设计这个房子考虑一家是3口人，结果人家生多啊，生了5口人住不下了，然后这家人开玩笑的说，哎，你建筑师不行啊，你看计划的太差了，人现在住不下了。我不知道安藤是心里记着这个事儿的还是怎么着，
他就把这房子买下来作为自己的事务所了。事务所在这里一点一点成长，然后他这个事务所一点点改造，一点点扩大。但是你看到他事务所里边非常纯粹，就只有图纸工作的人，到处都是书。他们的工作状态也非常纯粹，就是一个人负责一个项目，每一组有2个人，也就是说有一个负责人，有个副手。你就感觉到这帮人他是完全纯粹的集中在他所做没有粉饰的东西。我也对安藤忠雄找到了一些我的解题思路。如果我们用一句话来总结安藤忠雄，我要告诉大家安藤忠雄是谁，你给我的答案是什么？我觉得如果用一句话形容安藤忠雄，现在有了，我甚至可以把它变成3个字母，就是 raw concrete raw 思绪 raw concept raw， 所有东西全是那种野生感，那种野味，那种纯粹。 raw 代表它有更强的兼容性，更宽的领域。你看到没？又回考我们3大美学那个优选，优选就是留的很多，这个 raw 就是留的很多。我觉得安藤我们还可以将来再挖得深一点。我觉得我有很多东西想跟大家分享，因为我被感动。你知道威尼斯安藤作为一个东方人，他把一个海关大楼改造成一个 museum， 那整个意大利倾其所能，因为威尼斯是水城，大家知道我们正常的水泥都是搅拌车送到现场的嘛，他那没有办法，他是船运到那要2小时，所以他们要研究怎么去把这个混凝土送到现场去不凝固，等于说你整个国家都是在为这个事情努力。你看到安藤忠雄走在这个威尼斯这个市雕像下面，你作为一个亚洲人，你是非常自豪的。By the way， 普利兹克奖我来蹭个热点，我们中国又有一个新的普利兹克奖得主刘家坤。我想说普利兹克奖的原因是安藤51岁普利兹克奖，他是日本历史上最年轻的普利兹克奖得主。因为上次讲 Le Corbusier 的时候让大家投票说想要听 Miss Fandlo 还是听 Gropius， 我个人觉得有可能从 Gropius 开始讲的，对大家完整的去理解现代主义的脉络会比较有好处。Bauhaus如雷贯耳的名字，对不对？那我们可以聊聊 Bauhaus， 它只存在了14年时间，但是怎么一步一步影响我们每天的衣食住行。安藤忠雄很有趣哦，他说光教堂虽然很成功，但是我一直有个执念，就是玻璃什么时候拿掉呢？结果呢，有趣的事情发生了，就是在东京千禧年之后，他有一个安藤的展览，他把光之教堂直接就搬到东京的会场边上，建了一个1:1的这个教堂，它就没玻璃。